哎呀，啊，抱抱，来，来脑袋，来捂眼睛，来脑，捂的，哎，对，别踩了，踩吧，你高兴就好。现在不照顾我吧？你选择了他们口中所谓的放弃，却才发现早就丢掉了自己。特别是一个人的夜里，没人能够控制住自己，让全部回忆藏在心里，泛起涟漪。你想要的是现在，而不是那遥远的未来。选择的困惑，在没人能懂你生气的原因和哭泣的无力。这遥远的距离。wanna把我烂的所有，不过只是找了一堆美丽的理由，把你的狠心的统统掩埋。你走过的地方只剩下10年的爱，把你藏在心头，每天每夜想你，害怕你的眼泪，没人为你抹去。你在干嘛？想象没有了你的未来，你身边那位能让你过得比我更精彩。别踩，你看到没？好冷酷啊！哎，喊妈妈。哎，干嘛？你要试试打4遍死亡一样的手放鼻子上。哪里都是。你等到给你录的最后一个视频了。那就好好告个别吧。时光的河，还